先看一下粉丝描述：华为 nova 11手机被洗衣服的时候放在衣服兜里面，忘记拿出来了。结果呢，大家可想而知了，被洗衣机洗坏了，开不了机了。售后说我要更换主板，主要是想要里面的一些数据，想要数据更换主板这个是行不通的，只能维修。好了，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采用了 IP68 防水防尘技术的 nova 11被洗衣机洗过之后，内部到底能损坏到什么程度？拆掉手机的后盖来看一下，手机的后置摄像头蓝光已经没有了。我们对摄像头先进行保护，再对主板通电来看一下。通电之后，主板出现了170毫安的漏电。当我们按下开机键的时候，发现主板确实能正常的开机，但是我们发现了一个问题，虽然能开机，但是屏幕不能显示。从目前的状态看，这个手机保住资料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但是主板漏电我们需要解决一下，而且还要看一下这个屏幕不能亮到底能不能修复。先来看一下主板显示屏接口的位置，明显有几个角位已经腐蚀烂掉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处理一下这些角位之后，它的显示屏能不能恢复正常。像这种进水损坏的手机，一般主板内部损坏都是供电角位出现了问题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是显示内敛座上面我们处理好了3个角位，基本上就是显示屏的几个供电角位。既然是屏幕显示的供电角位出问题，所以不显示也是正常的。主板处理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显示屏接口的内敛座，同样也出现了腐蚀特别严重的情况。首先清洗一下上面的电解质，将这个严重腐蚀的角位刮出上漆。来看一下清洗完成，我们来装机测试一下到底能不能显示。再次对主板通电，发现漏电依旧存在，按下开机键也是成功开机的。这个时候发现显示屏已经成功亮起了，显示的问题我们目前已经解决了。接下来我们要解决的是主板漏电的问题。像这种进水损坏而且屏蔽罩包裹性非常强的主板，我们维修的时候一定要将上面的屏蔽罩尽可能的拆除，因为很多封闭的屏蔽罩我们拆掉之后内部会有惊喜。这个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腐蚀也比较严重了。先来看一下手机的信号部分，信号部分其实进水还是比较少的，只有少量的腐蚀电解质，用毛刷配合洗板水清洗干净即可。这个屏蔽罩区域里面其实进水还是比较严重的。再来看一下我们最后看到那个腐蚀最严重的区域，这个就是手机的显示部分。先将我们肉眼可见腐蚀非常严重的区域分别依次进行加焊。再来看一下进水腐蚀最严重的显示区域，先将周边清洗干净。像这种腐蚀严重的区域，芯片一定要进行拆除。看一下拆除之后，底角焊板其实腐蚀非常明显了，电解质非常的明显。那么这个芯片我们拆除之后，主板还会不会存在漏电？通电看一下，主板依旧还是存在漏电，但是漏电明显变小，变成了10毫安的漏电。将主板放到热成像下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手动滑动的区域。当我们通电之后，看一下它有没有变化。通电之后会发现这个区域微微的发亮，就说明这个区域是存在漏电的。将这颗发亮的芯片拆除，来看一下这颗芯片到底是不是导致这个主板漏电10毫安的真正元凶。焊盘清理干净，我们清洗干净，再次通电来看一下。通电完之后，主板没有任何漏电的情况，说明这个芯片确实是导致漏电的元凶之一。来看一下这个芯片的底角，放大看一下，内部呢明显有腐蚀严重的电解质存在。这个芯片有可能损坏，也有可能是内部电解质导致漏电。那么我们怎么排除呢？先将芯片清洗干净，我们直吸，直好吸再装回去，看一下，如果还漏电，就说明芯片本身损坏；如果装回去不漏电，就说明这个呢是内部电解质导致的主板漏电。芯片安好之后，我们再次通电来看一下，主板通电之后没有任何漏电的情况，说明这个芯片没有损坏，只是内部电解质导致的漏电。主板呢也是可以正常开机的。最后还有一颗显示 IC 我们没有安装，安装好这颗显示 IC， 我们来再次通电看一下，主板目前没有漏电，开机也是正常的。我们接下来要进行装机测试了，看一下这个手机能否顺利的进入系统保住资料。手机由于是进水损坏，而且伴随着主板漏电，所以手机电池一定是没有电的。先将电池激活之后，来看一下，成功亮起了华为的标志。稍微等待一会儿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采用 IP68 防水防尘技术的 nova 11成功进入到的锁屏界面。输入密码之后，我们来测试一下手机的基本功能，WiFi、充电还有铃声，其他功能都是正常的，资料也成功保住了。